讲到钱来看股市，台股受到美国科技股动波这个大败的情形呢，这个利空的因素影响呢，透早开盘败将近147点。除了外在压力以外，欠水嘛，和这个产业真紧张。半导体想讲这个台积电啊、联电等等都已经开始用水车伫载水啊，甚至苗栗台中减压供水、送水有24小时，这嘛是有史以来头一摆。 水车一台一台一直载水去入口，因为台湾伫2020年拄到52年来落雨量上少一年，那农业开始限水，和科技业嘛受到影响。真侪爱降温的机台爱正常运作，经济部嘛一直咧想办法。 那现在就是整天的减压供水，再来就是对科学园区或工业区里面可以在这样的旱灾期间可以来找井使用。 科技业爱运作，台湾经济才会动起来。同时，边境管制嘛，因为疫情慢慢变好，开始放量。指挥中心就是现在的规划，就是回到秋冬专案嘛，所以对于一些商业上的需求那都可以来专案申请。就已经有收到案子了，对不对？我们一直都有案子。 虽望经济指标拢会当维持条例，不过大盘受到美国科技股大落和利空因素影响，5号开盘重落146.83点，尾下资金进场有悬，上尾场落52.18点，收伫咧15855.23点。